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我们大家都知道，适量的多吃一些蔬菜和水果，对我们的身体是非常有好处的。但是在秋天，这几种蔬菜建议大家尽量的不要吃，不仅营养价值低，如果我们吃多的话，还会对我们的身体健康带来一定的影响。第一种，西红柿。西红柿的口感多汁，味道酸酸甜甜的，而且还富含丰富的维生素，是属于夏季应季的一种蔬菜，深受着人们的喜爱。无论是炒鸡蛋还是炖汤来喝，都是非常的美味。而过了夏天以后，秋天的西红柿大多都是蔬菜大棚中所种植出来的，虽然看起来红彤彤的，非常漂亮，但是摸起来却是硬邦邦的，口感吃起来也不好，里面的汁水也不足。这些西红柿在种植的过程中会被大量的使用激素还有催红素，不是自然的生长成熟，所以无论在口感上还是营养都是不好的，建议大家还是少吃为好。第二种，黄瓜。黄瓜也是夏季应季的蔬菜，在夏季黄瓜大量上市，我们经常会用来凉拌或者炒着吃，清脆多汁，非常的解暑。在夏天我们看到的黄瓜不是那么的笔直，颜色也没有那么的鲜艳，而且夏天的黄瓜吃起来脆甜多汁，而秋天的黄瓜吃起来口感就会差很多，因为秋天的黄瓜大部分都是大棚里种植出来的，很多的不良商贩为了增加黄瓜的产量，而在黄瓜上喷洒上大量的药剂，让黄瓜长得又快又好看，所以建议大家在秋天和冬天的时候就尽量的少吃黄瓜了，吃的时候也要把皮削掉，彻底的清洗干净。第三种，韭菜。韭菜相信大家都是非常熟悉了，也是非常受人们喜爱的一种蔬菜，我们经常会用它来包饺子、炒鸡蛋，都是非常的美味。韭菜是春季的时令蔬菜，当季的韭菜都是比较细长，味道吃起来也是比较浓郁，而秋天的韭菜是又粗又长的，味道也没有当季韭菜那么香浓。由于秋天不是韭菜最佳的生长时期，这时候菜农就会用大量的化学和农药来催生韭菜的生长，所以秋天的韭菜也是不建议大家吃的。建议大家在购买蔬菜的时候，最好多选择一些应季的蔬菜，不仅营养好吃，而且价格也相对不当季的时候要便宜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用，请您点赞收藏，您也可以关注我的频道，谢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见。